大家好，如果你也拥有一台那个老车，像10几年、20几年的，车，它也会有一些小来小去的保养和小毛病。今天我给大家讲一个，就是我这台车吧，发动起来它就会吱吱响的问题。我现在发动一下车。Bluetooth mode connected。你可以听得到，它吱吱在响。这个吱吱响呢，就是你在打方向盘的时候，它会吱吱响。所以今天我们呢就要把这个问题解决了。首先我们要把车机器盖打开，引擎盖。这一般人都知道，就是前头发动机引擎盖打开。我们拿着这桶油。这个出的问题呢，就是在这里，看一下子，它这个有点渗漏，这个油，我过段时间我会处理一下子这个管这块漏油的问题。首先我们把这个盖打开，它这顶上有一个尺度，看，它现在这里边已经干掉了。没有油，所以它吱吱响。加完油以后，这个在这个刻度上就可以了。我们现在加一下油，这是我刚买一瓶的油。放好，不要洒。这个油呢，也不要加太多。我们看一下这个标尺。这个标尺能沾到这个油就可以了，现在就可以了。我们要盖好这个，这叫转向助力油。可以了。车钥匙，它这立马就好多了。看看这个转向助力油呢，一定要不能缺，缺了以后它就会造成磨损，转向机磨损，这样的话就要花大价钱了。所以我们要及时保养你的爱车。这是我今天在奥特松买的这个，看一下子多少钱。加完税是10块08毛8，这个我们可以自己买。
现在加完油以后，它现在一点都不响了。OK， 喜欢我的视频，订阅我的频道，拜拜，我们下次分享更多汽车知识，拜拜。关注有惊喜哦！